欢迎来到我 YouTube 圈，我是小伟。今天早上的逢甲兔兔女仆这边两颗蛋一起开的，哎，好奇怪，两颗蛋超近的，而且两颗都是8:28的时候开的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来打这两颗超梦，希望可以拿到蛇尾的。这两天想要客卷打，差不多是该客卷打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打这一场，等一下看看吧。哦，这场打完了。来吧，今天第一场如何？23，昨前几天打的，自己去打的都有遇到加成，还不错。黄队最后哎，来吧，今天第一支，没有。2366，好，一个 S 人，家旁边那边还有一颗，我们家可能会去打。然后我们扭蛋的抽奖也出炉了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哎，地球有找到，那我们赶快去隔壁打吧。我们现在第二场已经18个人了，准备出发，剩6秒，那我们家打完再看一下结果如何吧。啊，我们第二场也快要打完了，打死你，打死你，这个要死真超猛。现在今天没有强风，昨天有，今天有遇到。好，吧。没有半颗糖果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第二支如何吧。哎呦，黄队出第二，来吧。嘿，哦不，又没有2330。好难中哦，可恶！好，那今天算是把免费票打完了，等下我们晚一点可能就要开始客绿券开始打，那等一下先忙一下。好，又一个 S， 来吧。哎，有了，好，我们抓二中了，不错。我们没有设尾，我们也要累积糖果。那就先这样，我晚一点再打吧。刚打了一场回来，现在叫我老妈点你一下这只超梦。点快点，点它。点哪里？这里啊。对，点开。是我。啊，没有，你很烂的。我用我的幸运手指哎。可是它没有射尾啊。好吧，再继续拼吧。好，刚刚在逢甲翰林学院那个道馆呢，又打了一只超梦，那没有中。可恶！然后这只2348算还可以啦。今天的第四场一样没有，等下我们再继续拼吧，反正今天还有很多的时间。哦，我好想要看它的绿尾巴甩来甩去的哦，我不想再看到紫色的了，可恶！爆了！这已经其实风蛮大的，没有强风。为什么？我想多抓加成，可是加成比较难抓一点。好，又一个 S 人，可恶，又跳出来了。好，再一个 S 人，天哪，这 S 人太好丢了吧，连续耶，可是不赏脸哎，可恶。啊，最后一颗球没有 S 人，亏。来吧，爆，那我就知道，好吧，第四只没有抓到，好可惜哦。然后今天。相信很多人已经发现了快讯，对，没错，我们下一支，我一直以为是杰克罗姆或者是新的，前阵子还有人说有可能是雷吉斯七路，对我觉得蛮有可能的，结果没想到是我们奇亚蒂娜，而且是别种形态的，还不是起源形态的那一只，起源形态那一只很难抓，应该大家还有印象吧？那个影片，啊，抓崩溃啊，那只我真是抓到崩溃。好了，那9月24号到10月17号，奇亚蒂娜会回到我们的传说探险站，那它也会出现色围的，可是它不是起源的，起源的比较帅啊，晚一点再看看有没有蛋可以打吧。好，那我们就先这样子。好，我们现在在文修公园这边，今天第五颗蛋，对，今天第五颗，有三个糖果哎。来吧，八颗球。今天第五支，
有没有？是2294，太低了吧？哎呦，运气真是很不好。可恶，今天第五只而已，好，没关系，五只而已，还没有算打的很多，慢慢拼吧。等一下晚点应该是还有蛋会开啦。啊，再一个 S 了，直接跳出了。这个颜色都不对啦，为什么？不过好像超梦色真的是几率真的是蛮惨的。啊，看很多人都没有上次裂空那么好打耶，抓到了，今天第五只。好吧，继续加把握，你看有没有蛋可以打。好，我现在在西大墩公园这边，那刚刚这边有一颗蛋准备要开的，然后就想说好，那就在附近晃晃走一走，然后就点到这只色围的蜻蜓亭。耶、yeah! 因为蒙特罗那边的活动，所以台湾这边也有，就是最近就是蜻蜓亭大量出现，然后有开放色围，没想到第一只接到，爽，超爽的。啊，金梅高级球丝猴，我好久没有点到色围了。耶、yeah, ，色尾的，哇！如果等一下超梦也可以是色尾，那就真的是太好了。可恶，现在已经5点多了，等一下天色应该就暗下来了。没意外的话，这一场应该是录影片的最后一场，那剩下的场次我可能就自己把它跑完这样子。OK， 看一下这只 IV 好不好？哎、欸，不好，没关系，它是色尾的。Yes， 非常好色尾。啊，那记得蜻蜓亭有色尾，所以大家可以去抓。那我们等一下就等这颗蛋吧，还有10分钟，看有没有色尾超梦吧。好，各位，我们现在打完了今天的第六场，第六场了吧？对不对？第六场。啊，那就两个账号来开开看吧。第一个先开我的。没有，再换一个。也没有，好吧，一只2345哎，2338，我们刚刚那只色尾洋洋马的运气没有接着，可恶！哇，天啊，现在怎么变那么冷？这地方还很空旷，风好大哦！啊。糟糕了，觉得身心都受寒。啊，别跑啊！2345哎，好妙。2、3，好，抓到了。我们今天抓6中5，看看他的 IV 吧。没有很好。啊。那如果等一下有蛋，对，我觉得影片也差不多就结束了，对，因为接下来要晚上了。好，那今天整个收获就是这一只蜻蜓艇还不错，1、2、3、4，对，今天打6中5还行啦。等下晚一点我还会再去打，对，因为晚一点还有蛋会开，可是比较不方便录影的。那今天没有抓到色尾，明天只好继续努力了，就这样吧。好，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或者你喜欢路上那么多 Pokemon Go 影片的话，别忘了订阅我。那我是小勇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